直播钓鱼钓到一具高腐的女尸，请问阁下会如何应对？我刚刚在这里钓鱼，然后我钓了一具那个好像是人的尸体上来。是什么东西来的？是人啊，是人啊，我已经确定过了。我马上通知人处理啊，你稍等一下啊。有鞋子的，有袜子的，应该好像是个女的。我去，是个女的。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啊，这钓鱼钓了这么多年啊，哎呀，我操！我现在我这个心跳的不知道有多快哦。听说自律的宝子已经起床了，正在马桶上的你准备好了吗？2014年10月10日的广东连平市，这天钓鱼佬正在钓鱼，谁知刚打了个窝就感觉咬钩了，他兴奋地赶紧收线。您猜怎么着？110接警后迅速赶赴现场，侦查员们怎么也想不到，这将是有史以来最难侦破的一起诡案。不得不说，钓鱼佬选的位置真不错，青山环绕，绿水相依，侦查员几经周折才找到尸体。经初步检验，这是一具女尸，一丝不挂，已经高腐成巨人观，身高约160左右，脸部及下体已经完全腐烂，聚集着大量的苍蝇宝宝。在距离尸体10米处发现一个头盔，有可能是嫌疑人抛尸后留在现场的。既然是钓鱼佬发现的尸体，那他就有义务协助警方破案，下河打捞看看是否还有其他的东西。结果一无所获，只在岸边草丛里发现一件夹克衫和雨披。突然，侦查员又发现2个奇怪的东西，竟然是苹果。稀奇，抛尸现场出现苹果真的是闻所未闻。侦查员大胆推测，可能是情侣来这里玩耍，顺便带点吃的东西。后来因为某种原因发生了冲突，男子对女子痛下杀手。剧透一下，这分析的完全错误。等下凶手会告诉我们他那令人哭笑不得的想法，因为已经完全高腐，搬运有可能将其弄碎。法医决定现场解剖，发现其生前有被捂口掐脖子的现象，舌骨骨折，属于机械性窒息而亡，脖子上还挂着一根绳子。毫无疑问，这是一起他杀案件，而且只是抛尸现场。那么第一现场究竟在哪里呢？最诡异的就是这根绳子，一个绳结竟然打出了3个圈。侦查员从来没见过这么奇怪的绳扣，到底起什么作用呢？这是一个急需解决的谜题，也成了破获本案的关键因素。不过现在先放一放，接下来如何根据苍蝇宝宝来确定案发时间呢？通过蛆的长度，我们判断，8天左右。10月10号发现尸体，8天左右2号左右。另外，被害人的3颗门牙有断裂现象，是之前断裂的，属于陈旧性断裂，有生育史，年龄40岁左右。这是目前警方掌握的被害人所有信息，因为其没穿衣服，可见第一现场应该是在室内。随后，侦查员对周边村落展开了逐一走访，从头盔判断，嫌疑人极有可能是驾驶摩托车进入抛尸现场的。最先进入警方视线的是附近的伐木工厂，他们砍伐捆绑竹子时会经常打绳扣，但这条线索很快就被排除，包括小镇上会骑摩托车的单身男性，也没有发现可疑人员。大力出奇迹，继续扩大排查范围。与此同时，另一组侦查员对所有有女性工作的场所展开走访，并同时发布协查通报，特别是工厂和发廊这些地方。然而，经过1个礼拜大范围的摸排，没有获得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有宝子说，被害人不是门牙断裂了吗？没错，根据这一特征查找，终于有了新发现。马岗镇加油站的工作人员反映，有个女同事失踪了好多天，该女子时年38岁。10月2日下班后就失去了踪影，更重要的是，她的门牙有断裂。经了解，该女子叫阿丽，是从清远嫁过来的，她的丈夫是个瘾君子，这20年来不是在戒毒所就是在监狱，反正刚出来就要搞点事情再进去。侦查员决定先去阿丽家看看，顺便采集亲属的血液样本做 DNA 比对。突然，一个男人撒腿就跑，这是什么个情况？原来这个粉仔正是阿丽的丈夫阿良，他以为侦查员是要来抓他的。你食大笨仔仲還死仲揾死啊！走開啊！阻住我啊！我做他媽干你咩事啊？阿良的瘾很大，没钱就跟阿丽要，不给就是一顿拳打脚踢，实在没有他就出去搞点小偷小摸。据说阿良时常跟阿丽发生争吵，甚至还扬言要杀了他。那么他会是杀害阿丽的真凶吗？阿良鬼哭狼嚎地发誓他没有杀害阿丽，而且对于阿丽的失踪他早就习以为常了。阿丽经常几天不回家，他也懒得管。经 DNA 比对，阿丽的身份已被确认，可对于凶手的确认，专案组内部出现了严重分歧。有人认为阿良就是凶手，应该采取大记忆恢复术，但大队长却给出了不同的意见。阿良一生游手好闲，不会劳动，不可能打出那么专业的绳扣，
这是一个特殊的牲口，也预示着这是一份特殊的职业。随后，侦查员走访了附近的一个养牛场，老板表示这不是用在牛身上的，倒像是手扶拖拉机拖到草时用的。难道嫌疑人是个开拖拉机的驾驶员吗？附近确实有个人开拖拉机，他叫劳力士，不过现在外出打工去了。那他跟阿丽是否相识呢？据加油站工人反映，与阿丽交往的几个男人中，确实有个姓劳的。他那个人啊，他那个人的人真的很复杂。为什么这样说？他很多人都在这里找他那个男人。是不同的人吗？那他和这个劳是什么关系啊？是情人关系吧。劳力士的出现为案情带来了新的曙光。经查，劳力士是个老光棍，后经别人介绍认识了阿丽，两人见过几次面后就确定了情侣关系。或许是想急于成立一个家庭，劳力士对阿丽非常痴情，关怀备至，经常去加油站看望阿丽。但后来不知发生了什么情况，阿丽对劳力士就爱答不理的，双方还发生过数次争吵。经多方了解，劳力士近期回来过一次，不过只待了几天就又出去了，而且这期间和阿丽见过面。更重要的一点是，抛尸现场还发现一件男士外套，经邻居辨认，正是劳力士的衣服。目前所有的嫌疑都指向了劳力士，专案组决定立刻赶赴广州实施抓捕。经查，劳力士目前正在一个大型工地上打工，在包工头的指认下，劳力士被当场抓获。好家伙，这又省下几千块工钱。我们一抓的，我们就告诉我们是开平的公安局的，我们是民警，是警察，他基本上就不说话了。劳力士对这一天的到来早有心理准备，一五一十地交代了所有犯罪过程，包括他和阿丽之间的辛酸往事。劳力士知道阿丽有2个儿子，但他并不在意。阿丽也曾向他承诺过，等阿良出来就跟阿良摊牌，以后跟劳力士一心一意地过日子。自从吃了阿丽的小甜枣，劳力士对未来的生活充满了信心。据同事反映，阿丽确实想过和阿良断绝关系，但并不是为了劳力士。一个鱼池怎么可能只养一条鱼？可劳力士并不明白阿丽打的小算盘，对阿丽和2个儿子都十分用心。用他自己的话说，也是付出了真挚的感情和钱财。他们小孩读书，他们家里用钱，吃饭啊、买衣服啊什么，过年啊，有时候这钱全部我付出了。不到1年时间，劳力士在阿丽身上花了3万多块，但阿丽并不满足于此，背地里又和其他好朋友在交往，对劳力士也逐渐冷淡爱答不理。2014年10月1日，劳力士从广州回来找阿丽，想和他商讨结婚的事情，结果阿丽根本就不想见他，劳力士一路尾随，这才发现了端倪。有一个的男朋友，这一个男人跟他们去零星吃饭开房。第2天中午，劳力士约来阿丽，两人先是愉快地切磋了一下武艺，随后劳力士劝说阿丽离开朴国昌。朴国昌那是啥样的人，全网都知道，但阿丽却拒不承认此事，两人继而发生争吵。不结婚可以，那就把他所花的钱都退回来，想得美！我终于拿你的这钱泡第2个男人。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我让你连个编织袋都混不到，付出一片真心，到头来却是人财两空。我就拿那钱养小白脸不行吗？我跟你一起用就花了这么多钱，你干嘛要说这句话出来？是不是？这句话彻底激怒了劳力士，当场就决定将他送到大西北去。趁阿丽洗澡时，对他下了黑手。爱之深，恨之切，不管男女，都不要把对方看得太重。沉没成本付出太多，就会不甘心，就会心理失衡，感到憋屈。7分爱自己，留点余温再去爱别人。眼看就要天黑了，劳力士终于清醒了，得赶紧把尸体处理掉。他将阿丽装进纸箱子里，由于箱子太小，阿丽的头又伸了出来，于是他找来一件外套盖在上面。这辆摩托车是阿丽生前骑的，也是劳力士给他买的。一场孽缘终究还是结出了恶果。现在来解开之前的一个疑问，劳力士在抛尸现场放2个苹果又是什么意思呢？他2个寓意吧，一个是保佑这个死者平平安安到老，还有个寓意就是保佑他平平安安不被警察抓到，简直令人哭笑不得。最终，劳力士因犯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缓。